跟你说实话吧，其实我是公司董事长的儿子，专门为了考验你的。恭喜你顺利通过考验，大声喊一声，这些钱通通归你。项目经理，你来做。啊？感觉爽就喊得大声一点。行。我去，干嘛呢你？让不让人睡觉了？大半夜的。不好意思啊，做了个梦。哎呀我去，上个厕所。偷东西了是吧？滚回去啊！对，当啥没看见。我现在就报警。我去。哎，小王举手了，行，月底交不了房，你负责啊。不是你啥意思啊？哟，啥意思？给他2000，今儿随便别走。不是，我说不让你。我去，哎呀，喊什么呀？哎呀，我去，哎，我说你半天仪器调好没？等着我都睡着了，快点吧。调什么仪器啊？